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已经做好了这个赢或输的这个角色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来测试一下。那怎么测试呢？我先把这个计时器的时间呢，把它设成10秒钟就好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10秒钟，然后如果没有得分超过11，因为它大于11叫11的话，它会不会如我们所愿，然后变成赢或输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因为我们现在改成10秒了，11秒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分数，它没有大于10，然后在11秒的时候，看看有没有大于10，没有，没错，那表示说我们这个机制是成立的。好，我把它改为60。然后呢，如果比赛没有大于10的话，那它就是还是一样会输哦。好，我们从头来。我看我这次要做快一点。好，2分、3分，10的话，它应该会跑到赢哦。4分、5分、6分、7分，好，我应该快要赢了，30秒应该就可以赢了。8分、9分、10分，好，这最后一个，耶，赢了，没错。好，那这样子的比赛机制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我现在呢，因为已经做好这个角色，所以我们在这个舞台这边，我们不能用这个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去找一个，我刚好有看到一个，这个就很好，这个是不是刚好就可以套上去？那所以说，我们在这边呢，这个舞台呢，就是当收到了比赛结束的时候，我就把这个背景换成了什么？这个。那个如果是绿旗呢？我看一下，如果是绿旗的话，那我就可以选任何一个比赛的一个，看一下哪一个比较合适。资源回收的，好，随便拿这个。好，那如果呢，绿旗刚开始的时候，我的背景呢就换成这个。好，所以我们会变成比赛的背景的时候 ，circles 有，对，就是有了。比赛的时候是这个，那停止比赛的时候会是这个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这个做完之后，我们接下来找特效了。也就是说，当我如果在这个题目这边，我如果得分是加分的时候，我要给它一个特效。那特效有什么呢？我们来去找，选个音效。哦，这个可以当做输的。好，那这个是输的，然后我把它改名好了，这样会比较好。那得分的呢？得分的话，我们可以选好，这个当做赢。好，这两个我改好了哦。那也就是说，我们套回在这里得分，所以我们的音效呢，音效在这里，音效不要呢到结束，
因为我们不要让它改变1的部分，我们都放 win。然后扣分的呢，我们都改掉，改成 lost。好，那我们的特殊效果呢，就会有效果咯。来看一下，这个是，我们顺便可以把它加那个说这个很棒。那这个呢？好，那我就复制这个，要再加流了。那这个很棒，就把它放到得分的位置。那这样子，只要有得分的时候，就会有声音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太短了。我们要说至少要1秒钟，所以我们要改这个1秒。来，然后这边也是要改成1秒。好，完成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测试的效果。苹果一般垃圾。好，我再来看一下，如果放错呢？又再加油了。好，所以我的效果好了哦。那现在呢？我在这边的话，如果停止比赛这边的 win 或 loss， 我也这边也放了。如果得分大于10，造型换成赢之外，我的音效呢也可以，我就直接打咯。好，我就用这个。另外一个是输的，这边有没有呢？效果应该有。好，这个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在这里这个赢或输的这边，我们一样也放个音效。那怎么放呢？就在音效这边播放。我们这次因为要比赛结束了，所以我们可以直接，这是输的。这个我看一下 ，lost。这不对，这是赢。
这个是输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输，那这个呢改成赢。然后呢，当我们这个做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一个程式全部计时器的部分停止了，它就不用计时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好，快要了，我们快要赢了。我们来看特殊效果，比赛时候的特殊效果。好，那你又看到计时器也停止了计时，所以我总共的得分是在44秒的时候得到11分。那我也有特殊效果，那这就是我们的这个课程的进度。